我们读一段圣经，在提摩太后书第一章第六节到第七节，我们一同来念两节的圣经，非常熟悉的。来，为此我提醒你，使你将神借我按手所给你的恩赐再如火眺望起来，因为神所赐给我们的不是胆怯的心，乃是刚强仁爱谨守的心。我们就读到这里。今天是今年的第一个主日哈，首先在这里恭贺大家新年非常非常快乐，阿门，哈利路亚。当然在新的一年当中要快乐，首先一定要新的你才行， right？ 所以神的话很清楚告诉我们说，在基督里面就要成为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 Amen。 这里说在基督里不单是指的是说当你接受耶稣基督做你救主的那一天，而是当每一天当你愿意在基督里的时候，每一天都可以做新造的人。而今天当你选择在基督里，今天你也就是新造的人， Amen。 所以今天你来主日崇拜，你就选择在基督里的，所以跟你旁边说，今天你就是新造的人了，对他说换句话说，在基督里面一切的旧事现在就可以成为过去，一切都可以变成新的，阿们。那么今年我们教会的主题是不断成长进入丰盛，英文是 grow and be fruitful。 为什么我们会定下这个主题呢？因为我们看见在过去这几年当中，神好像在我们教会一直在做调整的工作，在做调度的工作，借着疫情，借着环境的改变，借着一些人事的异动，神好像在我们中间兴起了一支新的基督大军，而现在这支军队好像已经整装待发，要进入一个新的成长季节当中。所以我们期待今年会是一个多结果子的一年， Amen。事实上如果你还记得康麦克牧师在去年的宣教主日为我们教会做祝福祷告的时候，他特别就是用创世纪第49章22节的话语来为我们教会做祝福祷告。这些圣经怎么说呢？这里说约瑟是多结果子的树枝，是全旁多结果的枝子，他的枝条探出墙外。哈利路亚。所以今年你一定要抓住神的应许来做宣告，今年必然是个多结果子的一年， Amen。 跟你妈说今年是多结果子的一年。当然一方面我们是要凭信心来宣告，但另一方面你也需要明白，我们若是要经历多结果子的恩典，首先我们的灵命需要先被更新嘛。我们的灵命不可能停留在过去的光景里面，我们必须要不断的成长，我们才能够突破困境，也才能够经历神丰盛的恩典， Amen。 所以这是为什么保罗在提摩太后书第一章第六节里面他说，为此我提醒你。今天我们的生命是需要被提醒的，弟兄姐妹，否则我们很容易就落入在灰心失望跟软弱的光景当中。我们的生命是需要被提醒的，否则我们的灵命常常会停滞不前，而且我们爱主的心也会渐渐的冷淡。今天我们若想要经历多结果子的恩典的话，我们生命就必须要重新出发， Amen。 我们的灵命需要不断的成长，能够突破，好让我们能够在神的面前经历神的丰盛。那你说我们怎么样能够经历属灵生命的成长跟突破呢？今天早上从三方面跟大家来分享。首先第一个，一定要重新眺望生命的火。跟你们说重新眺望生命的火。提摩太后书第一章第六节这里说，为此我提醒你，使你将神借我按手所给你的恩赐再如火眺望起来。这里的恩赐不只是指的狭义上来讲是服事的能力，更是广义的，是指的神所给我们每一个人一些属灵的恩典。保罗在这里说要将我们生命的火要重新眺望起来。生命的火是需要不断被眺望，
否则的话，我们的生命很容易就渐渐冷淡。这就好像我想我们很多弟兄姐妹都有露营的经验，每次当你出去露营都要生营火、每次生营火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一开始火很旺，可是慢慢的一层层的炉灰、就会盖住火焰，让氧气不能够继续供应。所以我们就需要不断的去除去炉灰、让火能够继续燃烧。其实在原文里面，这个挑旺这个字就是除去炉灰的意思，意思是同样在我们属灵的生命当中也是如此。在我们属灵生命当中，我们也常常在生活当中有很多生命中的炉灰笼罩我们，让我们里面的生命就不能够继续，生命的火就不能够继续再燃烧。那你说，牧师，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常常所面对一些生命的炉灰是什么呢？我发现有两种生命的炉灰是我们常常遇见的。第一个，我叫做环境的炉灰。环境的炉灰，很多是一些困难的环境啊，会像炉灰一样笼罩着我们里面对神的信心跟爱心。特别是当这些困难的环境持续没有改变的时候，我们的心常常就会变得苦涩，而且开始怀疑神。这就好像施洗约翰一样，你还记得施洗约翰被希律王捉拿放在监狱里面，马上就要被杀害的时候，施洗约翰就差派他的门徒去找耶稣，就问耶稣一个问题，说那要来的是你吗？还是我们要等候别人？哇，这个施洗约翰就是那位曾经指着耶稣说那个他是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这个施洗约翰也是指着耶稣曾经说他必兴旺我必衰微那一位。可是如今在各样的困难患难当中，他对神的信心就慢慢的冷淡下来。我们看耶稣怎么回答呢？耶稣叫他的门徒回去跟你老师说，瞎眼还是得看见，那些瘸腿的还是得医治。换句话说，神仍然在掌权呢，神的手仍然在工作。然后耶稣接下来说的就很重要，耶稣说凡不因我跌倒的人就有福了。哇，你说怎么会有人因主跌倒呢？是会的。我告诉你，当神的工作跟你所预期的不一样的时候，我再说，当神所做的工作跟你所预期的不大一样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就会因主而跌倒。特别在这样一个经济不稳定的大环境当中，很多时候我们的眼目只是看环境，不是吗？你越看环境越低沉，越看炉灰越多，我们的心就渐渐冷淡下来。我们常常埋怨神，好像神为什么不帮助我们，而且就算我们祷告，神好像还是不帮助我们，我们的心就会落入苦涩当中。我还记得有一次当我在为一件事情祷告的时候，祷告了很久，神好像都一直没有成就，我的心就变得很不耐烦，而且充满苦涩。因为我觉得神啊，明明这件事情是很合你心意的，我又不是为我自己的私欲在祷告，为我的益处祷告，神为什么不成就呢？直到有一天我读到一本书，书上面讲一句话，他说当我们在祷告当中变得苦涩的时候，是因为我们以为我们所求的是我们所应得的，我们以为我们所求的是我们所应得的。忽然间我明白，这就是我，我以为这一切都是我应得的，但事实上有哪一件事情不是神的恩典呢？我记得那一天我就在神面前流泪祷告，我谦卑下来俯伏在神面前说，主啊，不再是按照我的意思了，乃愿主你的旨意成就。哈利路亚。我就发现当我的心一降服下来，我的心灵的眼睛好像就被神打开，看见神今天仍坐在宝座上，神的手继续不断在工作。哈利路亚，阿们。我心里的火焰再一次
被主眺望起来。我们看见环境的炉灰常常让我们心中变得苦涩，却不明白神仍然继续在我们生命当中掌权。第二种炉灰我叫做人情的炉灰，人情的炉灰。很多时候人情的冷漠跟伤害也常常像炉灰一样，会重重的笼罩我们，让我们好像失去了信心，失去了盼望，不是吗？你知道我们人从小都渴望被接纳，渴望被父母接纳，被老师接纳，渴望被同学接纳，可是常常就很失望。我们之所以在地上追求功成名就，追求娇艳美丽，为什么？不就是渴望被接纳吗？但是常常我们一次又一次的失望。在教会也是一样，我们服侍神很容易，可是服侍人真的就很不容易。多少时候你期待得到别人的称赞跟鼓励，可是就是没有得到，你所付出的牺牲跟代价，哎，就是没有得到回报。再加上有多少的批评、论断、误会，再加上伤害，久而久之，你就好像失去了信心，也失去了爱心。但弟兄姐妹，虽然是如此，让我提醒你，今天在你生命当中，无论有多少的挫折跟失望，你仍然是有位爱你的主的。他完全接纳你，而且爱你就爱你到底。Amen。 你以为海枯石烂的爱只有在电影上有吗？ No， 我告诉你，主的爱远比海枯石烂的爱更坚定更长久。我们的神是用永远的慈爱来爱你的。 Amen。 想想看，在你每天的生活当中，就算有再多的困境，再多的难处，如果你知道有一个人深爱着你，难道你不想到这件事情心里就得安慰吗？就算再多的困难，再多的困境，当你想到有一个人真的深爱着你，你不是有一种新的力量重新来面对你的困难吗？不是吗？更何况你有一位真神，他是真实的爱你，随时与你同在，与你同行，你的心不应该更加有盼望吗？ Amen。 所以不要灰心啊，无论环境是如何，要重新求圣灵把你生命的火眺望起来。 Amen。 哈利路亚。第二，要拒绝天然生命的瑕疵，跟你们要拒绝天然生命的瑕疵。在第七节里面说，因为神赐给我们不是胆怯的心，乃是刚强仁爱谨守的心。可见得当时的提摩太，他是面对一个胆怯的问题，不是吗？为什么提摩太会胆怯呢？我相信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看见他天然生命中的软弱。你要知道，提摩太不像保罗，保罗是个天生领袖型的人物，而且保罗学识又好，出身又好，加上身体又好。你说牧师，你怎么知道保罗身体很好？哎，光看他三次旅行步道你就知道了嘛。你知道我们现在宣教多容易，坐个飞机就可以到得了，那个时候又要坐船又要坐骑马，颠都把你颠死。我告诉你，到个地方要讲道，讲完道还被人打个半死。你说他身体好不好？他身体非常好，我告诉你。可提摩太呢，不但是天生内向，条件又没有保罗那么好，而且身体也不好。你说牧师，你怎么说他身体不好？因为保罗说他肠胃不好，多喝点酒嘛，不是吗？所以我们看见提摩太的胆怯，就是因为他看见他天然生命中很多的软弱嘛。但保罗再去提醒他说，嘿，这只是你天然生命的软弱，却不是神所给你的生命。哎，弟兄姐妹，今天我们很容易在跟随神的时候还是按照我们过去天然的生命来跟随神，
可是我告诉你，当你按照你天然生命来跟随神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仇敌一定会利用每一个你天然生命的软弱来挟制你，来困住你，来捆绑你，让你的生命无法成长，让你的生命无法突破。所以当保罗看见提摩太还是想按照天然的生命来跟随神的时候，保罗就提醒他说，嘿，提摩太，你说你很胆怯，这个不能做，那个也不可能，可是就要告诉你啊，其实神根本没有给你一个胆怯的心呢。所以你不要以为你以前可以胆怯，现在可以照样胆怯。 No, 事实上一旦你开始跟随神，你就根本连胆怯的权利都没有了，因为在跟随神的道路上是根本没有胆怯的选项的。弟兄姐妹，今天在你的生命当中，你是否也常常因为天然生命中的软弱叫你胆怯，以至于你不敢能够为主而活呢？这些天然软弱可能是从你的出身、你的家世，是你的背景，是你生活的环境。这些天然的一些软弱也可能是你身体上的缺陷，你的疾病，也可能是你个性上的软弱。有什么是你天生觉得就是如此，而且你也以为也只能用这样的方式如此来跟随神的呢？神今天要对你说，嘿，那却不是我所给你的生命。哎，就好像我自己，我的血型是 A 型，而且我是那种典型的 A 型，所以从小就是内向、胆怯、优柔寡断。你跟我相处久，你也看得出我这种 A 型的本性在我里面。可是自从做了生命和灵粮堂主任牧师之后，我就发现我没有优柔寡断的权利了，因为大家都等着你做决定，不做决定谁做决定啊？而且我也发现我也根本没有胆小的权利了，因为跨文化宣教你不去谁去啊？多少次当我进入一些陌生的国家，面对陌生的环境以及陌生的人群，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去面对。我还记得我们刚刚开始在非洲职堂工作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经费不是很充足，所以教会呢既没有汽车，连摩托车都没有，只有脚踏车。每次晚上讲完道的时候，同工们都会骑着脚踏车出去，在外面随便拦一个摩托车进来，叫那个人把我带回到旅馆去。我每次在那时候看了，我心中很挣扎，我到底要不要上去啊？我话也不懂，路也不熟，那个人是好人坏人我也不知道，万一在半路他把我卖掉怎么办？真的，我在那时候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啊。那个时候真的只有凭硬的头皮啊，一边谢谢同工啊，一边凭信心啊，勇敢地跨上去啊。我告诉你，这些年的宣教事工，我真的学会保罗所说的攻克己身，叫声服我啊。感谢神啊，这些年就是靠主奋勇向前呢、我就看见侍奉所带来的果效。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今天当我们在跟随主的道路的时候，我们一定不能让仇敌啊借着我们天然生命的软弱来挟制我们。我们要奉主得胜的名抵挡仇敌啊，仇敌就要逃跑的。阿们。就像保罗一样，你还记得当保罗他正在坐船要回到罗马去的时候，一路上大风浪啊，船就触礁就坏了。他们就逃到一个荒岛上，当地的土人们就生火取暖，保罗也在那里想靠着火取暖。就在保罗靠近火取暖的时候，没想到一条毒蛇就从火中窜出来咬住了保罗。哇，当时的土人看得吓了一跳，他们说这个人是真是天生注定要死的，好不容易从海上救出来，现在又被毒蛇咬，那一定是天生注定要死嘛。没想到保罗丝毫不在意，他把毒蛇一甩，甩在火里，他自己一点伤都没有受到。
土人们看到大卫惊奇，马上把他当神人来款待。哇，我好喜欢这一幕，保罗用手一甩，好酷呢，一甩甩去，英文更好， shake it off， 甩去吧。哦，弟兄姐妹，我告诉你，今天无论仇敌在我们生命当中用什么来挟制我们，来捆绑我们，来攻击我们，我们都可以奉主得胜的名把它甩去， shake it off， amen， hallelujah。 你一定要拒绝仇敌借的天然生命的软弱来挟制你，你要拒绝他的瑕疵，你就能够经历属灵的成长跟突破的。Amen， 哈利路亚。第三，你要领受神所赐得胜的生命。跟你们说，要领受神所赐得胜的生命。跟他说，在这里我们看见保罗提到神得胜的生命有三种特质。第一种特质，这是刚强的生命。跟你们说，是刚强的生命。弟兄姐妹，今天我们在基督入里面所领受是一个得胜的生命，所以约翰一书第五章第四节说，因为凡从神生的就胜过世界，使我们胜了世界的就是我们的信心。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既然从神那里领受了一个得胜的生命，那我告诉我们在每天的生活当中一定要大胆凭信心宣告神的得胜。不但宣告了神的得胜，而且要持续不断的祷告。为什么呢？因为祷告能够使我们与神，使我们的心与神能够连接在一起。今天无论你的心灵的是在一种多低层的光景，只要你一祷告呼求，你的心就一次被提升。你再一次祷告呼求，你就发现你的心灵再一次被提升。你不断的祷告，你的心灵就能够不断被提升起来。至终神得胜的生命要在你生命当中来掌权的。祷告也能够使我们的心能够刚强起来，让你在人生的道路当中不至于惧怕，因为你确实知道神与你同在。甚至当你面对属灵的征战，你也知道你并不孤单，你知道你的主是你的大牧者，他必给你智慧力量来得胜一切的仇敌。Amen。 这是为什么在早期的华人教会里面流行的一句话，他讲到要多祷告就多有能力，少祷告少有能力，不祷告没有能力。哇，多么简单一个真理，多祷告多有能力，少祷告少有能力，不祷告难怪你没有能力。 Amen。 跟你朋友说，所以要多祷告，跟他说。第二个特质就是仁爱的生命，跟你们说，是仁爱的生命。在基督里我们领受的生命也是一个爱的生命，所以约翰一书第四章第七节就说，亲爱的弟兄啊，我们应当彼此相爱，因为爱是从神来的，凡有爱心的由神而生，并且认识神。很清楚这里讲到我们从神来领受是个爱的生命，我们既然领受爱的生命，我们就要在每天生活当中活出爱的榜样来。弟兄姐妹，你要明白爱啊，不是一种感觉而已。很多人常常想到爱就说，哦，我需要有爱的感觉才能去爱，你就错了。爱不是一种感觉，爱永远是一种选择。 Amen。 选择什么？首先你要选择来爱神嘛。在每天生活中无论任何事情发生，你要永远选择来爱神。无论这个世界用怎么样的方法想要转移我们对神的注意力，你一定要抵挡仇敌一切的诡计，永远选择来爱神，来顺服神。 Amen。 其次，你要选择来爱你的弟兄姐妹。无论仇敌想用多少的方法来分化我们，来孤立我们，你一定要选择用爱来代替咒诅，用饶恕来代替怨恨。因为只有当彼此相爱的时候，世人才能够认出我们是主的门徒啊。 Amen。 第三个特质是谨守的生命，跟你们说，是谨守的生命。今天我们在基督领受的生命也是一个得胜罪恶的生命，所以约翰一书第五章十八节这里说，我们知道凡从神生的必不犯罪，从神生的必保守自己，那恶子也就无法害他。这就是说，从神生的就保守自己，
怎么样才能保守自己？最重要就是让你的生命扎根在神的话语里面啊，要扎根在神的话语里啊。所以首先要花时间来读神的话嘛。在这新的一年，你有没有为你自己预定一个好的读经计划？你一定要为你自己开始有一个好的读经的计划，因为每天读神的话就能够帮助你远离罪恶。阿们。所以诗篇119:11，我们一同来念，来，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怎么样，我得罪你吗？我再说，每天读神的话就帮助你远离罪恶。如果说你不知道怎么开始读经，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能够上我们 ROLCC Social App。 你有没有上？有没有 download 这个 app 啊？如果还没有 download， 赶快 download， OK。 当你有这个 app， 点击打开，点击里面很重要的是每日灵粮，每日灵粮，你发现那里面有非常多的一些资料，你可以跟随每天跟着进度来读，很快你就能够读完圣经一遍的。 Amen。 其次，不但是读神的话，你要在生活当中遵行神的话，也太重要了。我们若想影响这个世代，我们必须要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因为只有生命才能够影响生命的。 Amen。 信仰生活永远不只是一连串的聚会，不只是一连串的宗教活动，信仰生活应该是一连串生命改变的见证。我再说，信仰生活不应该只是一连串的聚会活动，信仰生活应该是一连串生命改变的见证。你知道今天我们常常渴望来参加最好的聚会，我们听最好的讲员，可我告诉你，最好的聚会也会过去，最好的讲员也会过去，至终真正的问题是，嘿，你的生命到底有没有被改变吗？那才是真正的问题，你的生命有没有被改变。求神帮助我们认真面对我们的信仰，能够在每天生活当中活出神得胜的生活。Amen。 第二点，我再次说，今天神赐给我们的不是一个软弱胆怯的生命，神赐给我们是一个得胜的生命。换言说，今天你不是一个失败者，今天你是个得胜者。所以不要再让仇敌来欺骗你，也不要再容许任何的环境人情让你灰心失望软弱。你要再次求圣灵来重新把你生命的火点燃起来，拒绝你天然生命的软弱，凭信心领受神所赐得胜的生命，你就能够经历，在今年里面经历属灵生命的成长跟突破的。 Amen。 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献上我们的感谢与赞美，因为你赐给我们的不是一个胆怯的生命，你赐给我们的是一个刚强仁爱谨守的生命，你赐给我们是一个得胜的生命。主啊，再一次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真的把我们自己生命交托仰望在你手中。主啊，无论我们的过去是如何，我们真的来相信在基督里面，今天当我们选择在基督里面，那旧事都可以过去，在基督里一切都要变成新的。愿今天早再一次赐下新鲜的恩膏，新鲜的恩典在我们中间，让我们抓住你的应许，能够天天来宣告，在基督里面我们能靠着你得胜，而且得胜有余。我们谢谢你，将一切荣耀都归给你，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阿们。让我们预备我们的心来领受圣餐，我们请招待到台前来。招待到台前来的时候，你们在座的弟兄姐妹，如果你还进来的时候没有拿到圣餐的话，就是挥挥手举起手来，好不好？我们招待会发给你哈，如果你进来的时候没有拿到的话。圣经里面教导我们说，当我们要准备领受圣餐的时候，我们要省察我们自己，看在我们生命当中有任何不讨神喜悦不讨人喜悦的地方，得罪神得罪人的地方，我们就能够花点时间在神面求圣灵来光照我们，
也求主的宝血来洁净你。所以我想今天在这个时刻，我们要花一点时间在神的面前，让我们真的是为自己来祷告，求圣灵来光照，也求主宝血洁净，好吗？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花点时间为我们自己来祷告。亲爱的，求你来带领我们，就感觉生命主要给我们帮助，主要给我们力量，给我们力量，主生命主要给我们力量，主要力量在你面前，求你给我们主生命，主要给我们力量，主要生命主要给我们力量，主要这些求你给我们，主要给我们力量，在你面前，主要生命给我们，主要给我们感谢，感谢亲爱的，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我们求你圣灵来光照我们，帮助我们。主，我们真的承认，很多时候在我们跟随你的道路当中，我们常眼目常常没有定睛在你身上，我们常常看见环境，常常我们心中怀疑，甚至很苦涩，我们以为你没有帮助我们，甚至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我们所求的是我们应得。主，求你来怜悯我们，光照我们，看见我们自己的软弱，让我们谦卑的回转到你面前。我们也求你来帮助我们，怜悯我们，多少时候我们被我们天然生命的软弱所辖制，我们不敢为你而活，我们不敢勇敢的出来侍奉你，我们觉得不可能，我们常常被仇敌欺骗，我们求你来赦免我们，让我们常常的眼目没有定睛在你身上。主，求你赦免怜悯我们，当我们来到你面前，求你光照我们，在我们生命中有任何得罪你、得罪人的地方、亏欠你的地方，我们承认我们的罪。因为你的话语说，我们若认这罪，你是信实是公义的，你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我们谢谢你，我们就求你这个时候施恩怜悯，要宝血来涂抹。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在这个现场弟兄姐妹可以预备一下圣餐啊，这圣餐你们拿的杯是两层的哈，一面是饼，一面是杯。如果旁边老人家可以帮他做一下。在线上的弟兄姐妹也是欢迎你来加入我们的圣餐。那如果你在家里是一个人的话，请你在我待会儿讲跟说的时候跟我一起讲一起说。若在你旁边有一些其他弟兄姐妹或家人，也请你们推派一个属灵的代表跟着我一起说一起做，好吗？当主耶稣被卖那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擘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每逢吃的时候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之后拿起杯来说，这杯是我血所立的新约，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好吧，让我们同凭信心来领受主的身体，主的宝血。我们一同来祷告。亲爱的，我们再次来到你们献上我们的感谢与赞美，谢谢你在十字架上已经亲自担当我们一切的忧患，背负我们一切的痛苦，将我们众人的罪都归在主耶稣基督身上。今天在基督里面，我们的确可以宣告旧事已过，一切旧有的锁链、罪恶的锁链、仇敌的攻击、仇敌的辖制、一切的捆绑，现在都要被断开。在基督里面，一切都要变成新的。所以在这时刻，我们就领受从天上来新的恩膏，那个得胜的恩膏，让我们在每天的生活当中能够来向仇敌来夸胜，活出你荣美的样式来。我们赞美你，将一切荣耀我们都归给主你自己。弟兄姐妹，让我们举起我们右手，特别就是为上个月代祷卡的事项来代祷。亲爱的主，我们再次来到我们现场，我们感谢，因为你不但坐在宝座上，而且
你也垂听你儿女在你面前每一个祷告。我们为上个月你成就的工作献上感谢，为了脊椎痛好转的感谢，头痛晕眩得到医治感谢，为了化疗没有不适的感觉感谢，为了小组里面有弟兄姐妹受洗感谢，为了乳癌切除手术顺利感谢，为甲状腺开刀手术感谢。我们真的将一切荣耀都归给主你自己。我们也为继续为在我们中间身体上软弱有病痛的弟兄姐妹，我们都带到主你面前来。为了在我们中间有焦虑症的、肝癌、抽动症、耳鸣、恐慌症、肾癌、肺癌、糖尿病、甲状腺囊肿、高血压、湿疹、皮肤痒、儿童自闭症、关节炎、肠胃痛、不孕症、耳疾、心脏病、心律不整、胃食道逆流、艾滋海默症、足膜炎、血管堵塞，还有手术开刀后的康复，都交在主你的手中。主啊，真的求你亲自按手在这每一个人的身上，要因为你所受的鞭伤叫他们都得到医治。也为在我们中间生活上有各样需求的我们带到你面前来，为家人朋友希望他们信主，求主带领他们早日归主。为在寻找工作面试租到合适的房间，申请绿卡，申请学校工作签证，希望找回被偷的工具车，主啊，我们都求你为他们开路。也为在寻找伴侣的，求主亲自为他们预备。为了亲子关系现在改善，求主亲自带领。为了孩子能够摆脱电玩，奉耶稣得胜名断开这样电玩的瘾，主要带领这孩子们都能够归向主你自己。真的把这些需求都交托在你手中，因为主你的名字是耶和华以勒，在耶和华山上必有预备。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阿们。第二年可以把圣餐杯放在刚才的塑胶套里面，在散会的时候可以带到外面垃圾桶，丢在垃圾桶的里面。一同起立，我们唱这首回应诗歌。多你名来认识我，不自惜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按着我的名，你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自惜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不灰心，不伤胆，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神慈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拯救，我的山在何高台，有谁像你扶持我，应允我的无穷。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声靠主的神。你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窒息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不灰心，不伤胆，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神慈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拯救，我的山在何高台，有谁像你扶持我，应允我的呼救。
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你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你圣高主的圣名，抬起头来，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你圣高主的圣，再次宣告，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声高举。弟兄姐妹，你要知道，今天神所赐给我们这个得胜的生命，哈利路亚！不要再被仇敌撒旦所欺骗控告，不要再活在这种天然生命的软弱当中。多少时刻我们心中软弱胆怯，就像提摩太一样，因为我们看见自己里面的软弱，却不知道那只是你天然生命的软弱，却不是神所赐给你的生命啊！神所赐给你这个刚强的生命、仁爱的生命、谨守的生命啊！哈利路亚！哦，你要奉主得胜，你斥责仇敌撒旦一切的作为。我告诉你，无论仇敌在你生命当中那个辖制你的事情是什么，那个捆绑你的事情是什么，你我都要像保罗一样把它甩去啊， Shake it off， Amen。 在这新的一年里面，你不要再容许那个过去的事情来辖制你啊，不要容许那种天然的生命来辖制你啊。在这新的一年里面，要宣告得胜的生命，要进入神丰盛的荣耀里面，你们那旧有的生命 shake it off， 你们甩去吧，来宣告靠得住，我们要进入神得胜的一年，丰盛的一年，你们准备好吗？进入新的一年，你准备好没有？哈利路亚！要宣告得胜，宣告得胜。这首诗歌我很喜欢啊。要宣告一生靠主得胜，哇，我好喜欢这句话，一生靠主得胜。无论环境如何，顺利或不顺利，明白或不明白，无论环境如何，无论多少的失望挫折，无论多少的伤害，无论多少灰心，有时候你说牧师你不了解我，当然不了解你，上帝了解，上帝知道，但是无论如何，一生靠主得胜，哇，多么豪迈啊！你做基督徒要做到这样才行，我告诉你，一生靠主 ，No matter what， 一生靠主得胜，你们，这就是基督徒。我告诉你，不是因为我们环境好，不是我们很顺利，这是基督徒的信仰生命嘛，是得胜的生命啊！我管你环境好不好。一生靠主得胜，哈利路亚，阿门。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抬起头来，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思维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大声宣告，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再一次大声宣告，大声宣告一
一生靠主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一生靠主得胜，真的哦。这两个礼拜，我真的心中真的一种，常常一个想法，只要一息尚存，真的，你有多少日子可以为主而活 ？You don't know。你以为你很多的日子，你也不知道，还有多少日子在前面。可是无论如何，只要一息尚存，一生靠主得胜，这是我要做的见证，这是你应该做的见证。你们，我们的神是得胜的神，他赐给我们是得胜的生命，得胜的生命。而世界人要看见这个得胜的生命，他们的心就不能不来归向神了，因为是一位真神，是一位活神，是一位永远的君王的。你们，我们一生竭力为主奔跑啊，太重要，太重要。你们，你有同样的心智吗？啊？还是说就是牧师你自己了、啊、No， 你在生命和灵粮堂 OK， 你不能冷淡 Alright， 你在那里也无法冷淡，我天天 点火把你点点的不得不烧起来你不可以冷淡。哈利路亚，每次在圣餐主日，我们也会为医治做疾病，为医治疾病的祷告。我们在深深的相信，神乐意在这个时刻，真的将医治的恩膏永留在我们中间。所以，无论在这个时刻，你身体上有任何的软弱、有病痛，我邀请你按手在你自己身上，凭信心来领受那个医治的恩膏，是从十字架永留下来。当我们领受圣餐的时候，我们也相信这个医治的恩典就在这个时刻永留到我们中间，永留到我们中间。所以要为你祷告，请你自己亲自按手在你身上，为你祷告，凭信心来领受神医治的恩典。亲爱的主耶稣，我感谢你，因为你不但是我们的救主，赦免我们一切的过犯，你在十字架上因你所受的鞭伤，你说要教我们得着医治，我们就抓住你的应许，在这时候，当我们凭信心来到你面前的时候，说求你医治的恩膏就在这永留在每一位弟兄姐妹身上，从头到脚，我们奉耶稣得胜来吩咐，每一个部位、每一个器官都要恢复到正常的功能。我们奉耶稣就得胜的名，要断开一切仇敌的捆绑，断开一切仇敌撒旦的攻击。我们求主的圣灵亲自来运行在我们身体里面，除去一切的疼痛，除去一切不属于这个身体的病菌，主啊，求你拿去。我们特别为一些长期的疾病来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断开这些疾病的捆锁，主啊，真的将医治的恩膏、释放的恩典永留在我们中间。哈利路亚！我们恳求你，主啊，当凭信心来到面领受这恩典的时候，你要赐给我们完全的医治、痊愈的恩典临到在我们身上。谢谢我们主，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门。让荣耀归给我们的主，哈利路亚！若在我们中间还没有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我想今天也是最好的机会，在进入新的一年当中，你何等需要耶稣给你得胜的生命。如果你愿意接受耶稣做你个人的救主，可以跟着我一起祷告，我祷告一句，请你跟着我祷告一句好吗？亲爱的主耶稣，我感谢你，因为你是得胜的君王，我今天愿意回转归向你，接受你做我个人的救主，做我生命的主，我愿意一生跟随你，一生侍奉你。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
阿们，恭喜你刚才做那个祷告的话，你是神的儿女了哈。在现场弟兄姐妹，如果做这样的祷告，请你散会之后到我们外面服务台跟我们弟兄姐妹说一声好不好？嘿，我刚才接触的是过有个人救主了，我们很快有弟兄姐妹可以帮助你在真理上成长。线上弟兄也是一样，请你填写一下线上的决志卡好不好？那我们有同工很快跟你联络，也帮助你在真理上成长。今天晚上我们有启程福音聚会在线上举行，欢迎大家今晚晚7:30能够上线，能够学习关于基督耶稣基督的真理。在今天我们现场祝福之后，我们会有为医治祷告的时间，我们请祷告团队先到台前来好不好？来祝福之后，我会邀请在我们中间弟兄姐妹有疾病有一些身体软弱任何生活需求的弟兄，也可以到台前来，我们为你一起祷告，让我们一同领受神的祝福。亲爱的，我们再次来感谢你，因为你是得胜的君王，在基督里面我们也领受这个得胜的生命。从今天开始，让我们不再受那天然生命软弱的辖制，让我们勇敢地为你而活。我们谢谢主，现在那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再将荣耀归给我们的神。我们在这里邀请在现场一些弟兄姐妹，若是有身体上软弱、有病痛或有生活需求的，可以到台前来，我们祷告团队可以为你一起祷告。愿上帝祝福你们。